家好，我现在呢是在湖北恩施，然后跟家人过来旅游，然后发现了一个非常非常有意思的小吃，然后两个人卖的非常快，然后就在我的背后。然后牛肉的已经卖完了，它默认的应该是猪肉的，然后有鸡蛋的，加鸡蛋的是7块钱、8块钱、9块钱这个价位。外边吃惯，我觉得还挺好吃的哦。就这样一个小吃，一天能卖800多。